王爷，前方50里便是云安城了。云安城。传令，我军就地扎营。默然在，你派人去通知耀天公主，我大军围城，不日将要攻占白兰。本王不愿伤及无辜，可这白兰要是不识抬举，休怪出谋无情。长戟所向，将是白兰每一个无辜百姓；铁蹄所踏，将是白兰每一寸秀丽山河。白兰上下要想活命，就给本王交出白娉亭。默然得令。撤。何霞在城里严守，不管外面的人如何部署，都会被他识破并解决。对方想速战速决，他何霞却偏要仗着城墙高厚、粮仓充盈，想要拖长战事，如此而拖垮远道而来的对方。快！我呛死他们！驸马，晋军退了。知道了。是。这云安城最大的弱点就是水源在城外，唯一让何霞无可奈何的，就是如果有人在城外切断了永安渠和龙首渠，甚至在水中下毒，这样就会逼迫何霞不得不与对方正面相对，速战速决。现在你明白为什么我让你把府里的水缸都灌满了吧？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这节水倒还好。因为现在每户人家家里都会备一缸水。不过如果要是下毒的话，那全城的老百姓不都得遭殃啊？当时的权谋者有哪个不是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？为了自身荣耀，拿几百万将士的性命去攻城，甚至屠城。这下点毒又算得了什么？那他们谁会赢啊？胜负契机稍纵即逝，我既猜不到，也不愿去猜。这天下大事与你我再没有关系，你也不要想太多了。眼下我们还有一堆烦恼要解决。哦，对了，姐姐，你让我拿这些东西干什么呀？这就是我让你找的东西。你说的呀，找点有动静的东西。你听听，是不是很响？倒是也够了。有绳子吗？哦，绳子，厨房里有，我等一下去拿。哎，不是姐姐，这些东西用来干嘛？河峡李府
你不觉得我们的日子过得太好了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恐怕这府中早就有人看不惯我们这逍遥自在的生活，要坐不住了。有吗？报！参见驸马，属下有要事禀告。说。驸马，我方军探方才接到一封晋军的密报。晋军密报。念。此事体大，龙虎、龙狼、龙骁三军均已奉王命半路撤返，镇北王速撤兵回晋，不得有误。此事确认吗？信中所说，与我方军探传来的消息相符，部分大晋援兵确实已服从王令撤兵了。楚北捷，你已是孤军奋战，哼，我不会再给你机会。王爷，陛下的密报已被河侠截获，在水源被截断的情况下，河侠必定会有速战速决之意。相信这份密报一定会让他得意忘形的。陛下派来的人呢？在外面候着。让他进来。是。属下参见王爷。陛下发来的密报呢？要干什么？将军请看。杨败，王爷，陛下又是何意呢？这才是陛下真正的密报。陛下和我想到一块儿，河峡以为战斗快结束了，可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。小心有诈！这群饭桶干什么吃的啊？府里来人都不知道，还让刺客进了白姑娘的房间，要出了什么事情？你们担待得起吗？你们啊？白姑娘，都怪老奴监管不周。白姑娘没出什么事儿吧？
管家不必挂心，还好我与醉菊早有准备，所以才不曾受伤。啊，姑娘没受伤就好，没受伤就好啊。管家大人，这2个人怎么办啊？叫你们2个行刺，活该了吧！醉菊姑娘，他们可都是刺客呀。是。醉菊，回来吧。这2名刺客来历不简单，要请管家多多劳心了。哎，是，还愣着干什么呀？把这2个刺客押下去，给我关起来，好生审问。快！是，快点，走，快走，赶紧的。今日之事啊，多亏白姑娘事先有所察觉，提前做了布局，否则呀，老奴想想就后怕呀。不知白姑娘打算将此事怎样对驸马讲啊？少爷此刻正在军中，想必军务繁忙。这只是区一件府中小事，若是禀报到了少爷那儿，一是显得咱们驸马府小气，二是怕少爷分心，误了军情，让少爷分心是大大的不妥。那姑娘的意思是，这件事是迟早要告诉少爷的，只是现在绝非良机。但我身在驸马府中，却有人想要害了我的性命，坐以待毙也不是什么好的办法。这刺客能随意进出守卫森严的驸马府，身手不凡，背后定是有人操纵。所以这件事情，我们只能求助于外了。那白姑娘的意思是想要报官？这件事不简单，报官怕是解决不了问题。啊？对了，公主可还在城中吗？这不太合适吧？生死关头，有什么不合适的？管家，我想你可能误会了。我虽跟少爷是青梅竹马，但并不是管家想的那样。是。所以还请管家速去禀报公主。啊，去的时候，请把这个东西交给公主。这个。对了，白姑娘，你可想知道，这次领兵攻打我白兰的将领是何许人也？对我来说，这天下大事，早已是昨日的云烟。谁是敌，谁是友，谁在攻，谁在守，跟我早就没有关系了。我只希望公主手握退兵之际，可以信守承诺，放我归去。那如果我告诉你，这个人他是楚北杰呢？是谁？楚北杰。他是你的一心一意，是你的夫君，不用什么上穷碧落，也不用四顾茫茫，他现在就在城外，等着接你回家呢。只是希望到时候他可以活着。白姐姐，白姐姐，你怎么了？
我怎么这么傻？我早该知道，围城的是禁军。什么禁军啊？醉菊，你可知道是谁围了这云安城？谁啊？姐姐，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是他，他还没有死，是我错了，是我害了他。我应该相信他，我应该等他回来的。姐姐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是不是被那个耀天公主欺负了？我真傻，这只孤雁我修了3天，可这3天来，我的手上干干净净的，没有染到半点新脱落的染料，可见这绣线都是往日留下来的尘线。这堂堂驸马府，要什么有什么，怎么可能连一些新的丝线都没有？唯一的可能，就是没有新的丝线进白兰，而丝织品正是大晋通商的大宗，各地官库的绣线都是从大晋而来，白晋两地早生隔阂。可为什么在这个时候，大晋要发兵，全力攻打白兰都城呢？醉菊，现在在城外的，就是你的北捷哥哥。北捷哥哥，他不是？他没死，他来找我了。北捷哥哥没有死，那对我们来说不是天大的好消息吗？姐姐，你们终于又可以在一起了，你们可以一家团圆了。姐姐，北捷哥哥没有死，那我们现在就收拾行李，我们会东山别院，我去收拾行李。我不能再见他了。为什么？难道你想留在这个驸马府当一个侧室吗？姐姐，难道你忘了北捷哥哥了吗？你肚子里还有他的孩子呢。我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，我有什么颜面去见他呢？他为我而来，现在正在城外浴血奋战，而我呢？我做了什么？我亲口把退敌之计告诉了耀天公主。这一次，她不惜一切为我而来，却还要中我的谋算。醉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我一次一次都要陷他于险境？姐姐，你别自责。北捷哥哥这么厉害，那何霞不会是他的对手的。他要是知道你是为了腹中的孩子，他会原谅你的。你说他现在都能带兵打仗，就说明他活得很好，那我们应该高兴才是啊！我们应该高兴的去见他。姐姐，别再犹豫了。如果你再犹豫，不知道耀天公主和何霞会对他做出什么不利的事儿。不，只要我在北捷身边，就是对他最不利的事情。
一次一次的都是因我而起。他在朝廷受到诬陷，与晋王作对；他又因我发兵白兰，将数万将士的性命置于危险之中，又因我而身陷险境。都是我，都是我。不是的，白姐姐，我应该受千夫所指，万人所骂。不是，我要有何颜面再去见他？不是的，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来，我帮你把脉。还好，只是因为你情绪大起大落，险些动了胎气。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要再折磨自己了。北极哥哥是希望你开心的。你看，我们困在这个大殿这么久，如今北极哥哥平安无事了。要是你和腹中的孩子出现什么事儿，那你怎么对得起北极哥哥？姐姐，你别动气了，别哭了啊！这孩子还没出世，我就让他受尽了折磨。我还有什么资格去当一个母亲？姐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在醉菊的心里，你是这世上最伟大的母亲了。丧父之痛你都经历了，我相信，将来你和你的孩子一定会好好生活下去的。我看着你和北界哥哥相识、相知、相爱，爱恨离仇的。从河下带你上马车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发誓，我这一辈子都会守着你和孩子的。我会陪伴你们，陪着孩子一起出生。姐姐，醉菊都没有放弃，你怎么可以放弃呢？别难过了，我们会没事的。醉菊，醉菊。姐姐，停！准备！你看，那是什么呀？什么呀？你看，从哪儿飘过来的？这是？不知道啊，那边吧？谁放的？不知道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那个谁？哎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快快快！哎，过来！哎，你看看，什么呀？不知道啊。哎，看这边还有，起来，你看，到这边来了。这什么呀？这么多！这儿有，那还有，你看，是从那边飘来的。放！
果然如王爷所料，何霞用了火烧连营之计，沟壕都挖好了，一切准备就绪。的确没有比火攻更适合用来对付森林中敌人的方法。但是他忘记了，他的敌人是我楚北杰，他能想到的所有计谋，我都能料敌于先。这一次，是他何霞输了。传令，一会儿本王亲率5000精兵，往西假意突围，吸引火力。默然，末将在。你带着大军，可要给驸马演好接下来的好戏。默然领命。出发！驸马，晋军逃了多少人？回禀驸马，楚北杰带着人朝四面突围，不过更多的大军都还在后面，火势凶猛，来不及突围出去，多半都已经烧死在自己的军帐之中了。好，立刻去禁军军营，如果发现活的，格杀勿论。另外，派1万精兵追杀流寇。是。还有，传信回去禀报公主，晋军已经被我逼出密林，现在只剩残军逃窜。明白，去吧。撤！撤！回去，走。公主，天色已经很晚了，早些歇息吧。明日战报会来的。不看到战报，本宫是不放心的。报！禀报公主，前方传来战报。快呈上来。是。公主，可是驸马胜了？
驸马依计行事，火烧连营，楚北捷率兵出逃，大半禁军死伤惨重。驸马说，今日正午必大败楚北捷。恭喜公主殿下！真是太好了，一切都如白娉婷所料，驸马果然大破禁军。撤！楚北捷就在前方，我们杀！启禀陛下，谢太尉到了。老臣参见陛下。白兰那边的战事有什么消息吗？启禀陛下，镇北王私自出兵，引起朝中太多大臣不满。如今白兰战事吃紧，还请陛下明示，是否要增派援军？是要变天了。你看这鱼，自己都要上钩了还不知道，就知道顾着眼前的鱼食。公主，驸马府那边传出消息来，白娉婷留下嫁衣，如今已经走了。他讲信用，走的倒是挺急。不过驸马府戒备森严，也不该是他轻易可以走出去的。怎么，东卓他没有阻拦吗？许是深夜，他们走得轻，东卓没有发现吧？其他人也并没有什么动静。早上听人说，看不出东卓有什么异样。就这么悄无声息地走了，许是最好。只可惜，命运弄人。如果我不是我的身份，他也不是他，兴许我和这个白娉婷可能成为很好的朋友。啊，公主，那白娉婷还留下2封书信，请公主亲启。不好了，驸马有危险，我得去把他追回来。绿衣，快给本宫备车，我要最快的马。公主，还不快去！是，奴婢这就去。公主殿下，你读到这封信的时候，娉婷已经离去。多日来，蒙公主悉心照顾，娉婷感激不尽，特留书2封，以备公主不时之需。昔日娉婷之言止于1半，驸马出兵追击，将出现2种局面。
若晋军往东，向本朝方向撤退，即便司马弘会派援军相助，长途奔袭之后也必然疲惫。只要能一击制胜，此战公主将赢得轻松。若是往西，西边多峡谷，则易被伏击。兄弟们，他们追得太慢了，我们就留点礼物给他们吧。好。去，住，去，吁！哼，楚北杰以为我是3岁孩子不成？走另一边，撤！撤！如不能在进入峡谷前将晋军围剿，则应立即退守城内，引渠挖井，以备旷日久战。但驸马心高，如出城追击，必会一追到底。但若是娉婷，绝不会跟楚北杰比速度。当年在堪布点清风，娉婷早已见识过楚北杰的速度有多快。都死了，回去，走。停下！停下！
山遍野都是禁军。驸马，山上禁军已将我军包围，看他们好像是有备而来，不像是落跑参军啊。我军应该是上当了。驸马，现在该如何是好啊？慌什么？听着，把军队里的禁人全调到前面来。驸马，这快去！是，末将遵命。撤！就。楚北捷，我在这儿。你不就是为了个女人吗？何必这么大阵仗？哼，我看你呀，会累及你兄弟们陪你送死的。楚北捷，你要是男人，你就给我下来。这是你我之间的恩怨，就由你我来解决吧。阁下。就算你有胆识，跟我单打独斗，但天不帮你，你败局已定。让我饶你一条小命，可以。你交出我的王妃，否则，别怪我大开杀戒，杀了你，让这里血流成河。血流成河，骗假不了，骗假不了。楚某王妃，真是笑话。白娉婷以前是我的侍女，现在是我的侧妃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休得胡言！哼，说了你还不相信？火烧禁军大营的计策，就是白娉婷专门派人送来的。怎么样？你现在口口声声为他而来，真的是天大的笑话！快，去！走，快点，快到前面去！走，去，快点，去，快点！站好！楚北捷，睁开你的眼睛看看，我身后的大军有大半是你禁地难民。司马洪无德，难民无以为生，食不果腹，但到了我白兰，却能安居乐业。司马洪非但不感谢我们，还派大军兵戎相向。好，就当你们的心被狗吃了。你要敢杀回去救你女人，就从他们的尸体上踏过去吧。卑鄙小人！原来你早有预谋。我大晋蚕桑之乱，想必是拜你所赐。是又如何？你自恃强兵，却与你的陛下面和心离，不思政局，因战而战。我说的没错吧，楚北捷？怎么样，打还是不打？你说。只可惜，你这个手下败将，打不打，怎么打，我说了算。擒贼先擒王，我先拿了你的项上人头。哼！杀！
前面的山就是九坡口，过了中午一定能到。再快一点！是。公主。楚北姐，你敢杀我吗？你要知道，你这刀砍下来，大晋所有的难民都得给我陪葬。承蒙败寇，顺应天命。如今你拉晋民陪葬，根本就是贪生怕死，受死吧！原来你真的是个冷血的人，是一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小人。只有你死，我的王妃和我的百姓才能得救，才能天下太平。来呀！大留人！公主小心！驸马，你怎么来了？王爷，我有话要说。来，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王爷，要天授人之托，有一封书信要交予王爷。白边亭写的，人呢？他人已经走了，留下了这封书信，说是让王爷退兵，停止现在所做的一切。凭一封不知名的书信，就想让本王退兵，哪有那么容易？为君者，岂有戏言？这封信是真是假，镇北王一看便知。念出来。楚北街，公主千金之躯，岂可为你念信？士可杀，不可辱。别动手！我念。北结吾爱，见信如晤。自王爷与我相遇，你我似乎总免不了卷入情仇抉择。君重、民重还是情重？为了信仰与忠诚，是否要舍弃自身的幸福？对你我而言，永远都是残忍的难题。
娉婷知王爷待我情深义重，为我不惜舍命。亦知王爷是忠君爱民之臣，无法置大晋之危机于不顾，独善其身。娉婷不能总是让王爷置身于孰轻孰重的选择之中。我知道王爷以天下苍生之福为己任，不愿这个信念一次又一次地因我而摇摆。若今日牺牲千万将士，只为了我一人活着，王爷还会幸福吗？人们总是为了活得更好，才团结在一起，共同抵御外敌，抵抗侵略。从此之后，才有社稷之说。社稷之根本，从来都是人。姐姐，望王爷以人为本，以社稷为重，回到原有的轨迹中去，恪尽职守，做一个百姓爱戴的镇北王。今已无颜再见王爷，还请王爷勿思勿念，莫论生死才是。此生，你我再不相见。信，我已经念完了。王爷还要核对自己，验证真假吗？句句在理，无可反驳。我若再战，竟是师出无名了。白娉婷，你以天下苍生之福为主，赌得好准。王爷意下如何？今日我们还要再战吗？我大晋军队从不恃强凌弱，即便是我必胜之战，敌方缴械，我方也不会咄咄逼人。既然我要的人不在，我自会撤军。若我发现有歹毒之人意图不轨伤害于他，楚某以命相搏。娉婷，勿思勿念，莫论生死，怎么可能？天涯海角，我也会将他找回来。陛下，谢太尉求见。陛下，大喜啊！什么大喜啊？楚北捷打赢了胜仗吗？回禀陛下，战场上的军报现在还未传回，是东山别院那边传来了好消息。这东山别院的事情不是早已经结束了吗？哪里还有什么喜事？回陛下，侍从在东山别院打扫的时候，竟然在别院的药罐里找到了安胎药的药渣。据老臣推测，是镇北王妃已有身孕。有身孕了？正是。好，好。传，寡人即刻启程，前往白兰边关，亲迎镇北王和王妃凯旋归来。陛下且慢，陛下龙体欠安，怕经不起奔波劳累，使不得。
无妨。寡人自知已时日无多，如今在这个世上还能苟延残喘的活着，就是因为知道自己一事无成，愧对列祖列宗，无颜面对先皇。如今司马家有后，寡人无论如何都应该亲迎王爷，册封白娉婷为王妃。这司马家的王位一定要传给楚北杰。御医，公主，你去把那些我们准备好的点心给驸马拿过去。是。驸马，这是公主为你准备的糕点。将士们很辛苦，分发给将士们吧。啊？是。公主。怎么又回来了？公主，这驸马也太过分了吧！这可是公主亲自准备的一番心意，驸马居然让奴婢把点心分给将士们，这不是糟蹋了吗？奴婢心里不痛快，公主准备的东西岂能便宜了那些粗人？御医，我看是驸马平日里对你太过和善了，倒是让你忘记了到底谁尊谁卑了吧？你是一个宫女，他是驸马，岂容你对他说三道四的？驸马怎么说，你怎么做就是了。是。给你。对。啊，谢谢。你的。多谢公主和驸马爷，谢谢公主。来，谢谢公主和驸马爷赏的点心，谢谢公主，谢谢公主，谢谢驸马爷。公主，驸马在车里闷吗？早就闷死了。来，上来，我带你去透透气。撤！撤！好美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好美啊！你说这些野花，它们都叫什么名字啊？你怎么了？怎么不说话？你一直看着我做什么？我挺内疚的，我没有保护好你，让你置身于危险之中。有天，对不起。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说对不起的那个人，应该是我。这一切对你来说，实在是太难了。从你掳走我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知道，你选的这条路，每天都要面临无穷无尽的难题。
还要照顾同样是穷途末路的我。我时常在问自己，如果换作是我，每天面对这一切，我会怎么办呢？我会觉得很累吗？我会退缩吗？我会放弃吗？可是，你却一直坚持着。不仅如此，你还要时时刻刻顾及到我的感受，为了我忍气吞声，为了我委曲求全。这份勇气，要添敬佩；这份情谊，要添感激。公主，我……其实今天发生的事情，内心忐忑的那个人，应该是我。我害怕驸马会生气，怪我没有照顾好白姑娘。要走之人，不必强留。其实驸马也不用太过于担心，我已经派人去寻他了。我知道，驸马向来是一个重情重义的人，毕竟你们之间有着15年的情分。15年的情分，15年又如何？也许到最后换来的是形同陌路。他的心思很缜密的，猜不透。公主，别寻他了。可是，没有可是。把自己置于危险之中的是你，一直陪在我身边的也是你。阁下会牢牢记在心里的。瞧你说的，你是耀天的夫君，耀天怎么会不管你？你要是有一个什么三长两短的，我也不苟活了。别乱说话。当你童言无忌了。我说的是童言，那你说的是什么呢？你看，这些野花，虽然是小小的一朵，可是生命力却是那么的顽强。它们就这样满山遍野的开着。难道你不觉得，它们比这御花园中的牡丹，更添了几分潇洒与自在吗？生命力顽强，不正是我们吗？乐天，我会拼尽全力，为你撑起一片天地。公主殿下，千岁千岁千千岁！众卿平身。谢公主殿下。老臣有本上奏。今天老臣要当众参驸马一本，状告驸马谋害皇族之罪。此事不可外皇族。什么时候谋害皇族了？谋害皇族，这个罪名来得蹊跷。驸马身份高贵，丞相参他一本，可得三思。老臣证据确凿，驸马罪无可恕。哦，有何证据？所害何人？麻烦丞相你一一道来。殿下容禀。众所周知，此战皆因驸马私自扣留敌将镇北王之妻所起，以一己之私祸及白晋和平，此为其罪之一。身为驸马，却与敌将之妻不明不白，辱我公主清誉，此为其罪之二。公主为救驸马，冒险出宫，
前赴战场与敌将近身相峙，老夫为公主所举，痛心不已呀。想想公主之身何等尊贵，驸马却如此对待公主，这明明就是赤裸裸的谋害之罪呀！丞相，这件事情并不是……公主不提，那是因为公主宽厚仁德，而老夫要提。先王对公主爱如掌上明珠，可是驸马是何居心？你怎么能如此对待公主？老夫看在眼里，心里头已经在滴血呀！驸马，你真的以为可以这样不明不白的蒙混过关吗？依照白兰祖制，谋害皇族，罪可凌迟处死。丞相，这件事情乃是本宫自愿，而且毫发未伤，跟驸马又有什么关系？此事乃驸马所引起，如果没有他，怎么还会有公主冒险之说？这皇族安全万众之首啊，容不得丝毫的懈怠。公主，如今公主不治驸马之罪，那怎么能对得住天下日夜守护公主的臣民呢？公主殿下，驸马之罪绝不能饶。丞相苦心，听之切切啊！臣附议。驸马最难饶恕，臣附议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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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附议。臣附议。看来诸位爱卿都有怨言，众怒难平。本宫也不能姑息，不过看在一切尚且安好的情况之下，还请丞相酌情量刑。老臣遵旨。驸马何暇身为公主的丈夫，骠骑将军，却为一己之私，使百姓不得安宁，更令公主以身犯险，有谋害皇族之嫌。虽公主凤体未损，但此种行为实难饶恕。为对驸马小惩大戒，凭忠臣之分，安百姓之心，今日特判驸马受杖刑30，立即行刑。来人呐，在，行刑。是。臣领罪。回禀公主。公主，绿衣，驸马他怎么样了？3世廷杖已经打完了，驸马伤得不轻。哎，公主，你这要去哪儿啊？本宫要去看看驸马。公主三思，此时所有大臣都在看着公主的一举一动，若公主反应过激，丞相这口气咽不下，恐怕驸马这3世廷杖就白挨了。你说的对，本宫倒是不轻行了。本宫只是担心驸马他身上本来就有伤，受了这么重的刑罚，他怎么撑得住啊？绿衣，你去帮我把宫里最好的药材给驸马送过去，给我带个口信，让他好生休养。等过些日子云淡风轻了，本宫自会去看他。是。少爷，少爷，你忍着点儿。
什么狗丞相，他算是什么东西？竟敢对少爷下这样的狠手！少爷，你什么时候受过这样的委屈啊？你要是真的不喜欢那个公主的话，咱们走，离开这个破地方好不好？东主，打你是让你记住这种话以后千万不能说。少爷，都是我自己的错，是我忘了我应该干什么。这30仗打得好。王爷，酒来了。漠然，你跟了我这么久，觉得我是个什么样的人？王爷在漠然心目中那是大英雄啊，忠君爱国，心系黎民百姓，而且王爷又是一个好丈夫，对王妃那是重情重义的。漠然嘴笨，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总之啊，你是值得漠然一辈子用生命去追随的人。小时候，我和我娘相依为命，见惯了人情冷暖，周围的人对我们充满了恶意，部落里所有的人都希望我们死。我经常受欺负，心里不服就跟他们硬碰硬，结果都是挨打。我娘得知有人欺负我，赶来用柔软的身体护着我。听到鞭子抽在她身上的声音，我脑海中唯一的想法就是总有一天我一定要杀光他们。那时候我心里只有仇恨。好漂亮啊！可有一天我遇到了他，他笑着向我伸出了手，眼睛比那个时候天边的星星还要亮。我从来没有见过那么清透的眼神，干净、真诚、温暖。娉婷求他爹帮助我，人生第一次，我感受到了来自陌生人的善意。可是后来，他爹为了救我娘和我的命，牺牲了自己。我第一次感觉到，在这世上还有另外一种人，这种人的血是热的，心是暖的，他值得我们尊敬，值得我们追随，值得我们守护，值得我放下心中的仇恨。没有他，不会有今天世上的楚北界。失去他，我永远都不会幸福的。王爷，我们必须要把王妃给找回来。一定！我现在就去加派人手去找回王妃。不用了，我想了很久，他只可能去一个地方。真舒坦啊！虽然这客栈的床比不上深宫大院的奢侈，可舒服多了。过惯了提心吊胆的日子，一下子这样放轻松下来，还有些不习惯了。要是每天都可以这样自由自在的，那就好了。姐姐，你在干嘛？娘子，
我这身装扮如何呀？甚好。娘子，白姐姐，我的娘子，别跑啊！明日我们就要动身去大梁了。从此以后，便不再过问这世间之事了。不会有事儿的，从此以后我们就自由自在的了。姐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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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去哪里了？姐姐，一大早上都不见你，就为了置办这些啊？你也太不爱惜身体了吧！这么重的东西，你还一个人扛回来？是啊，东西是挺重的，看来我们日后啊得多吃几碗饭了。臣楚墨然带兵归来，见过陛下。把镇北王和王妃接回来了吗？陛下，王爷有封信，托臣带给你。什么意思？那镇北王和王妃呢？呈上来。放肆！楚墨然，愿代镇北王受罚。末将愿代镇北王受罚。寡人说罚他了吗？楚墨然听令。墨然听令。命你亲自带人寻找镇北王和王妃的下落。若你找到他，立刻传旨，封镇北王为摄令摄政亲王，封王妃为一品诰命夫人。请他们二人为我大进江山，速速归来。此事若能办成，寡人重重有赏。墨然得令。少爷，人来了吗？来了，少爷。好，在你书房。小人见过驸马。情况怎么样？回驸马，小人得知潜伏在禁地的眼线传来消息，并未在白晋沿途发现白娉婷的踪迹，而且楚北捷也并没有随大军班师回朝。他们都不在禁地。是。贵长青那边怎么样了？贵丞相派人封锁了云安城四周通往四方的道路。哼，这个老东西还不善罢甘休。我们是否应该加派人手私下搜寻？白娉婷若落在贵丞相手里，恐怕凶多吉少。不用了，娉婷想走，贵长青手底下那些饭桶根本就拦不住。
立刻传书至白凉的边境，加紧搜索，一定要找到白平亭。白凉边境，驸马的意思是？燕晋，他都不会去，只会去这个地方。说不定楚北捷也正在往那儿赶呢。在他们离开白兰之前，一定要找到他们。是。姐姐，这夜黑风高的，我们还是点个火折子吧。嘘，有人。好，哎，喝多了啊，喝多了是吧？哎，那里有人。这条路是白凉边界必经之路，还有什么比埋伏在关卡前更好的办法？那我们快走吧。走，能走到哪里去？这是必经之路。那怎么办啊？跟我来。好。喝多了，再添把柴。哎，老大，依我看来啊，从都城到这儿也就顶多1天的路。哎，科长，来马上。咱们在这足足等了3天了，别说女人了，就是连只蚊子都没见。他们一直在追踪我们。我估计那俩女的是不是没走这条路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咱们就白等了。奶奶的，别说废话了，这丞相说了，余安城4周已经布下天罗地网，只要这俩娘们敢出城，那就是自投罗网。咱们守的这条道，那可是通往梁界的必经之路，只要这俩娘们打咱这走，咱就必须把他俩给抓住，否则呀，我们就得在这儿吃一辈子冷风啊！哎，来，大伙儿都静一静，听我说。我听说呀，这个楚北捷迷那个小贱人，那可是迷疯了。啊、就连我们的驸马爷都把他当个宝贝儿似的。喝酒！来，喝酒！这俩娘们从这路过看到，你怎么办呢？灭了！哎，这是他们的必经之路啊！走！什么声音？看过去！兄弟们，好家伙！没什么呀。兔子呢？抓住了！啊，兔子呀！快抓住它！在那儿！大半夜谁上兔子？走！行了，怎么让他跑？都回来坐啊！兄弟们，都坐吧啊！来，喝！兔子跑得真快！哎，接着喝！来，接着喝！来！黄了全老大！来！这口气必须得出。姐姐，我们连个寻常的武夫都躲不过，这些人我们气怎么出啊？这群人如此无礼，怎能放过他？姐姐，你有办法？篝火处是他们的营地，瞭望岗和关卡也定在这个篝火附近。为了防止我们绕过山道翻山而过，这个树林里肯定有很多的陷阱，而他们也定会分2班人马日夜监视。若我们想从这里通过，就不得不惊动他们。这惊动了他们，我们怎么办？恰恰相反，我们就是要惊动他们。什么？来，把这个擦在手上。这不就是前几日在客栈我安姐姐给我的方子做的药膏吗？到底有什么用啊？这附近的竹子刚好。
完成了。可现在我们机关虽多，但始终这些都是要靠机关牵引，瞄准不了，也伤不了几个。真正的要害是这个。姐姐，你想下毒，可是这毒下在哪儿啊？啊，姐姐，那这些机关我们怎么触发啊？猎狗。猎狗？接着来，来溜，放屁！我先尿尿。再来！哎呦，快走，4喜发财，3！哎，老大你输了！回来呀你！来，马上！血不好！哎，老大！哎，有情况，老大！老大，你看，血，女人的血，还真是。老谢，干得不错，想不到这会儿就可以抓到他们了。那小娘们人呢？老七爷，这线索你设计的？啊，这不是我设计的，这不是我。难道没抓到？对，老大，可能是那2个小娘们动的手脚。对，在里面，小心点啊！小心点！慢着他。回来，阿华！不要！白姐姐，你真厉害！他们中了我们的连环计。一会儿有他们受的，我们快走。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呀！老大，你看，他们在那儿呢！2个臭娘们追！哎，追啊！先把我放下来呀！哎，他在干嘛呀？我们总算是逃出来了，现在安全了。这晚上过得真是惊心动魄，我的心脏都快跳出来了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不管这个晚上再惊心动魄，也都是值得的。至少我们现在知道，我们已经不能再由白兰的关卡进入良界。那怎么办啊？白梁之间有一条松森山脉，那里山路艰险，虽不能在山上驻兵，却是白梁之间的一道天然屏障。我们必须翻山，才能进入良界，躲开白兰的追杀。别怕，有我在，没事的。走吧。废物！一群手持利刃的男子，居然被2个手无寸铁的弱女子愚弄得体无完肤。传令下去，马上给我搜索白平亭的行踪，无论是官道还是山间小路，都要给我严控。是。我就不相信你们能够凭空消失。
姐姐，我们都走了好几个时辰了，你是有身孕的人，我们还是坐下来歇歇吧，别累着了。来，姐姐，吃些点心吧。我不饿，你吃吧。那怎么行？你是有身孕的人了。我不爱吃这个。那这样吧，我们一人一半。1、2、3、4、5。这一路上，我们除了食宿之外，银子都花在了购买材料去对付那些流寇上。我们连衣服都没有买。快了，快了，只要我们翻过松森山脉，一切都会好的。一直说松森山脉，可松森山脉在哪儿呢？见都没见着。天涯海角，我都要找到你。娉婷，你在哪里？万块夜里，万万小距离，绕着这。如果回忆无声，就握紧我，等风吹来。看，前面就是松森山脉了。我们只要翻过这座山，就到梁的境内了。阿弥陀佛，总算到松森山脉了。是。希望我们能平安地度过这一关。哼，好，好，哼，看来储备节擅自出兵，攻而不克，又丢下大军擅自离守，引起诸位爱卿很多的不满啊！一个个都来弹劾了。你要弹劾镇北王，你也要弹劾。对，还有你，一个个的都来弹劾。寡人倒想问问，上面这把宝座，你们有谁想去坐一坐？臣不敢，臣不敢，臣不敢，不敢。我看你们都比寡人合适。臣等愿辅佐陛下左右。为江山社稷之大业，不他劳我，在所不辞。你想臣，看看你们写的这些奏章，还需要你们来教本王明辨是非吗？弹劾、治罪、桑蚕之伤的影响一直持续到现在。大批百姓温饱不解，怎么不见你们提8个字？
楚北杰心中不存天下，在列的有一个算一个。你们扪心自问，你们心中就有苍生吗？大臣中，凡设有农桑之事者，都给我打入大牢！陛下，万万不可呀！陛下，谢太尉，臣冤枉啊！你也想被打入大牢吗？陛下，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冤枉啊！陛下，陛下，冤枉啊！一群废物！没事的，都给我跪下去！臣等告退！吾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，陛下，当心！来者何人？竟敢只身夜闯我南安郡城门，当兄弟们是吃干饭的？你是城守？没错，老子就是这南安郡城门的门神。要想在这儿造次，先问问我这刀答不答应？兄弟们，上！杀了他！上！给我杀了他！你是谁？好汉饶命！好汉饶命！有话好好说。好汉爷饶命！有什么话好好说。大人，好好说。关门！大人，都别进来！好汉饶命！有话好说。有话好说。好汉饶命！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。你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没有。说实话。见过，见过，不。好汉，你看，这是驸马派人送来的。百亮交界的各个关卡都收到了此令，说是一旦见到这个女子，活捉不成就把她杀了。义兄饶命啊！义兄饶命！
让开！让开！大人，大人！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大人，他都跟你说了些什么呀？他说，如果我们敢伤害白娉婷的话，就如同这杆旗。驸马，此人行踪诡秘，凶煞之极，一人连挑白兰数关，竟无人能敌。哼，除了楚北捷，谁还有这本事？萧阳关的城守可是罗浩？是，但看楚北捷一路挑关的路线，他专挑偏远关卡，距萧阳关越来越远。白娉婷不会走重兵把守的萧阳关，除非……开门！快开门！快点开门！开门！快点！哎，快开门！来了来了！两位官爷，什么呢？这大晚上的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马上就要打仗了，每家每户都得交银子，不想受苦，赶快交钱。是白兰官府的人在征兵征税，这帮混蛋！也不一定是官府的人。啊，我留条活路。跟我走。想死是不是？我让你们跑，你别跑！别让他们跑了！抢我东西！抢啊！让你抢！让你抢！这位大哥，别打了。老实说吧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我们是白兰官府的税官，你们谋害朝廷命官，论罪当斩！赶快把我放了，兴许老子还能饶你一命。税官什么时候穿白兰军队的军靴了？就是。你说不说？你不说，回头把你送到官府去。你说不说？说不说？说不说你？你说不说？说不说？我说，姑娘饶命，我们不是什么税官，我们就是佛界的守兵。守兵？冒牌货！你这个欠让你假梦！饶命，姑娘，我家里也有妻儿老小，我们实在是不想白白冤死，才当了逃兵啊！白兰士兵怎么会白白冤死？姑娘，你有所不知啊，前些天来了一个高人，连破我们白兰数关，所到之处无人能挡啊！我们都是从鬼门关里逃出来的呀！当时那剑尖离我只有1寸，我差点就瞎了我。哎，你给我说说，这个人长得什么样？那人长得有铁塔那么高，他所到之处飞沙走石，狂风大作。他简直不是个人的他！你跟我胡说是吧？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他往哪里去了？后来我就吓晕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后来我们听说，驸马到襄阳关调兵去了。我们这当兵的，也就是为了讨口饭吃，谁愿意去送死啊？况且逃跑的也不只是我们2个。襄阳关，这位神秘高人还去了哪里？我听说他去过南安郡、陇西郡、关迪道，还有安固关，其他的我真的不知道了。
子爵，抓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子爵，姐姐，姑娘，你怎么了？姐姐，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